我们现在有两个观念了，第一个观念是基数一样，基数一样就是有对射。第二个观念 ，S 的基数不超过 T 的基数，这个时候就是有一个单射，从 S 到 T。那当然基数一样，那就不会超过它嘛，因为对射一定是单射嘛，反过来就不一定了。好，我们现在可以来问几个自然的问题，这几个自然问题就是我们今天最后这半小时要讨论的内容。好，来第一个问题，我们刚才已经知道正整数、整数、有理数有相同的基数，对不对？它们都是可数集，都可以编号。那有理数跟实数呢？有理数跟实数一样多吗？好，或者换个问法，请问实数可以编号吗？因为如果实数可以编号，它们就一样多，对不对？因为它们两个都可以用自然数来编号嘛，就可以有个对射，对不对？那可是实数真的可以跟自然数有对射吗？实数可以编号吗？好，这是第一个问题哦，实数是不是可数集？你刚才看到很多无穷集的都是可数集，所以你难免会有一个错觉，觉得这8成这世界上所有的无穷都可以用数的数完吧？只是数的方式可能要很夸张，好，要跳来跳去的，是不是全部都可以数完呢？好，这第一个问题哦。第二个问题，实数跟复数，复数你就讲的是平面，好不好？所以第二个问题大概就是在说，直线跟平面的点可不可以有一个对射呢？直线当然是躺在平面里面，对不对？请问你可不可以有个方法把直线的点跟平面上的点一个配一个的配在一起？可以吗？这第二个问题。好，问题听懂吗？因为听懂才可以开始想嘛。有没有听不懂问题的？问题有没有听不清楚？再讲。听不清楚的讲一下。好，如果都清楚，那我们再来看下一个问题。给了两个集合 S 跟 T， 有没有可能自己跟自己的幂集合的基数是一样的？幂集合还记得吗 ？S 如果有3个元素，请问你幂集合有几个元素？8个。幂集合就是它的子集构成的集合嘛，对不对？所以有 n 个元素的集合，幂集合有几个元素？2的 n 次方。请问你 n 跟2的 n 次方比较，谁会比较大？当然是2的 n 次方。n 一定小于2的 n 次方，对吗 ？n 只要是正整数的时候 ，n 一定小于2的 n 次方。为什么 ？n 为什么小于2的 n 次方？函数图形不算一个证明，图形是图形。好 ，n 为什么比2的 n 次方小？想一下哦 ，n 等于1的时候，1有没有比2小？有。n 等于2的时候，2有没有比4小？有。再来，3有没有比8小？有。而且你感觉到那边乘2越乘越大，这是值加1，对不对？请问你 n 为什么比2的 n 次方小？可不可以写个证明给我看？这说不定是高中考大学的考题啊，这可以是个考题。好，任何一个正整数 n 一定小于2的 n 次方，为什么？总要说个理由嘛，对不对？有人说成长比较快，对啊，你又没有画出所有的 n， 对不对？你没画出所有的 n， 你需要一个道理来说，它永远都是对的。好，留给大家当做一个练习，好了，好不好？回去想一想，好，想不出来，下次有机会来我们再讨论。好，你用高中的方法，也许你会想说是用归纳法试试看吧，对不对？但是归纳法听起来比较没有启发性嘛，因为它应该可以看得出来它是为什么是对的。好，通常是看不出来为什么对的东西，才可能会想办法用归纳法证明。如果你看得出来，就直接证出来就好了。好，无论如何 ，n 是不是一定比2的 n 次方小，对不对？所以如果 S 是一个有限集的时候，任何一个集合有限集的元素个数跟自己的幂集合比，一定是原本的比较小哦。有限集的时候，但这个问题是在问你，如果不是有限集呢？等号是什么意思？我们讲过，两个集合相等是什么意思？绝对值相等什么意思？按定义，按定义，基数一样是什么意思？存在一个对射，好，就存在 S 到 PS 的对射。请问你存在 S 到 PS 的对射吗？如果 S 是个无穷集，有限集是不可能嘛，对不对？有限集你知道 n 比2n 次方小，无穷集会存在吗？因为无穷集可以很多嘛，对不对？就像刚才很夸张的事情可以发生，像偶数可以跟整数一样多，对不对？子集可以跟整个集合是一样多的，但是
自己可以跟自己的幂集合元素个数一样多吗？可以有对射吗？好，无穷极的时候。好，这是问题一。有限极的时候不可能，对不对？刚才讲过了。好，因为 n 比2的 n 次方小。来，再来看问题2哦。问题2，这两个集合 s 跟 t， 是不是一定可以比大小？有限极的时候一定可以比大小，对不对？只要有一个是有限极。因为两个如果都是有限极，那当然元素个数一个多一个少嘛，少的可以单射的送到另外一个里面，对不对？那如果是有一个是无穷极，一个有限极，那更不用说了，有限极可以塞到无穷极里面也没有问题。现在问题是问说，给了两个集合以后，这个符号还记得什么意思吗 ？S 的基数不大于 t 的基数，按照定义是什么意思？存在一个什么？存在一个从 S 到 t 的干涉。好，请问你给了两个集合，是不是要么存在 S 到 t 的干涉，可以把 S 塞到 t 里面，或是可以把 t 塞到 S 里面？是不是其中一个会发生呢？有限极的时候是对，只要有一个是有限极就对。如果两个都是无穷极呢？对吗？对吗？好，来第三个问题。第三个问题更奇怪了，有限极的时候，如果两个集合的元素个数，我不大于你，你也不大于我，那我们就相等嘛，对不对？比如说你有 n 个元素，你有 m 个元素 ，m 如果小于 n，n 又小于 m， 那只能相等，对不对？如果是无穷极的时候，对不对？这个符号记得吗？它是说存在 s 到 t 的干涉，对不对？这个呢是存在 t 到 s 的单射，可以吗？问题就是说，如果存在 s 到 t 的单射，把 s 塞到 t 里面，又存在一个把 t 塞到 s 里面的单射，可不可以保证它们两个就会有对射啊？可不可以保证它们就有一个配一个的对号？我又可以把 s 塞到 t 里面，又可以把 t 塞回 s 里面，但这两个塞法可以完全没有关系，可以吗？完全没关系哦。如果我可以互塞，会不会保证我可以建立一个一对一呢？问题清楚吗？好，如果是有限极的时候，答案是嘛，因为它们元素个数就是一样多嘛，所以当然可以对在一起。那无穷极可以吗？要注意哦，我们现在已经没有元素个数这个观念了。我们讲任何这些事情，就是在说存不存在一个对射，存不存在一个单射。好，像这个就存在单射，可以吗？好，所以我们现在提了4个问题，在这个题目上啊。第一个问题就是，请问你实数是不是可数集？实数可以编号吗？然后平面跟直线的点可以对应在一起吗？好，是第一个问题。具体的数系，你是否了解它的基数的比较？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说，任何一个集合跟自己的幂集合中间可以有一个对射吗？有限极是不可能的，无穷极可能吗？好，再来一个问题是说，两个集合给定之后，一定可以把其中一个塞到另外一个人里面吗？至少其中一边是不是可以做到呢？干涉的塞进去，可不可以呢？因为如果可以的话，我就可以讲他们可不可以比大小呢？好，第4个是说，假设真的可以，互相都还可以塞到对方里面，会不会根本有一个对射可以建立在一起？有4个问题。好，还有25分钟。来，先问大家一下，你们觉得哪个问题比较难？应该是说哪个问题我们不可能去讲它，答案无法去讨论它。有看过预习的话，应该就知道了，好，对不对？哪一个比较难 ？Q2 嘛，对不对 ？Q2 比较难。其实 Q2 确实比较复杂，哦 Q2 真的要回答它，答案是，但是前提是要建立在集合论里面一个叫做选择公理的概念上面，好，那答案是，就任何两个集合给你之后，我一定要么可以把 S 单射送到 T 里面，或是把 T 单射送到 S 里面，其中一件事一定是对的，可以吗？所以 Q2 我们今天不会讨论。那我们试着要来讨论 Q0、Q1 跟 Q3， 好不好？不然这样好，我们大家先想一想，想个5分钟好了。你们想要先讨论哪一个 ？Q0、Q1 跟 Q3， 想要先听哪一个？有吗 ？Q0 的举手，我看一下。Q0 实数是不是可数？没有。
Q1，好 Q3，好，这几个哈，坦白说都不困难，应该是说我们都已经知道答案了。不过历史上第一个把答案找出来，还挺厉害的，好，但是答案你都听得懂，这3个问题的答案都听得懂。我试着从 Q1 开始讲，好不好？好，那不然我们先来想一下 Q1 好了。我先讲 Q1 好，用讲的好了，先讲 Q1，因为 Q1 需要一些理解，好 ，Q1 需要一些理解。我在这边讲，Q1 的问题是说什么？Q1 的问题是在问说，一个集合 S 跟它的幂集合中间可不可以有对射，对不对 ？Q1 是在问这个问题，集合跟幂集合中间可不可以有对射？那我们要证明一个定理，这个定理是这样，这个定理是说，任何的映射，只要是从集合到它的幂集合，都不是任何的集合到它的幂集合的映射都不会是满射，可以吗？叙述就是这样，不管你怎么定，只要你可以把集合送到它自己的幂集合，绝对射不满。叙述听得懂吗？叙述听得懂？任何的映射都不是满射。如果不是满射，那可以是对射吗？不是满射可以是对射吗？不可以嘛。所以它的意思就是告诉你说，你不用说对射的啦 ，S 跟 PS 不用说没有对射，连满射都不会有。OK， 我要说的这个结果，好，这个结果。那待会儿我会讲解给大家听，这个结果是什么对？这个结果呢，说实话，大概2行字就会写完。所以我们大家就来看看那2行字，我们看不看得懂，好不好？好，先问这个叙述看不看得懂？这叙述看得懂吗？叙述，只要有一个映射，它绝对不会是对射，不会是满射。看得懂吗？可不可以看得懂啊？有没有看得懂的举手？我看一下。叙述。好，请放下。还有一些人没看懂，刚才没看懂就举手的，来哪里看不懂？说一下。有几个没有举手？哪一句话没看懂？这英文看不懂吗？换一下好了。好，任何映射，好，都非满射，好不好？可以吗？任何从 S 到自己的幂集合的映射都不是满射。换句话说，你任何一个映射，我都可以在这边找到某个东西，不会被对到。满射是什么意思？还记得吗？就是每个都被对到嘛，对不对？好，我说它不是满射，就是至少要有一个东西没被对到，对不对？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证明。好，这是英文证明啊，证明的意思。我要说，谁不会被对到啊？好，那我现在来问大家一下，这个里面的元素是什么东西？什么是 PS 的元素？说出来，不要客气。我听到有答案了，大家大声一点。什么 ？S 的所有子集嘛，所以它的元素，所以它第一个元素就是一个 S 的子集，对不对？好，我要说明它不是满射，我要说什么？就是有一个元素不会被对到，也就是有一个 S 的子集合不会被对到。我的目标是要说明这样，可以吗？那我就写一个子集合出来给大家看。好，我们考虑，好，这是令啊令的中文啊，令。我考虑一个集合长这个样子，它是一个S 的子集，哪一个 S 的子集呢？首先，它收集所有 S 里面的某种元素，它要收集 S 里面的一些元素，什么元素呢？那种元素经过 F
经过 F 送过来以后，送过来以后，这个东西，经过 F 送过来以后，是不是一个它的元素了？对不对？它的元素是什么 ？S 的子集，对不对？那我要求这个原本的 S 不要掉在他所送到的人里面，我把那种人收集起来，可以吗？有点绕，好，每一个 S 送过来的 FS 一定是一个子集，对不对 ？FS 一定是一个 S 的子集，可以吗？那我要收集哪一种 S 呢？就是它所送过去的那个子集不包含原本那个元素，不包含原本那个 S， 那种 S 我就收集一下，可以吗？我图画写的不太漂亮，我知道啊，这是 S， 好不好？可以吗？无论如何，我写了一个条件，不管这个条件看起来多奇怪，但是它是一个条件，可以吗？再看一下这句话，看不看得懂哦？来，这句话本身有没有看不懂的？看不懂举个手，我再解释一次。好，我们收集一个 S 的，我们要做出一个 S 的子集合。哪一个子集合呢？我说我收集所有 S 里面的元素 ，S 里面的元素，哪一种元素？我先把那个元素先对过来以后，得到一个这里的元素，对不对？这里的元素是不是一个 S 的子集？那既然它是一个 S 的子集，然后小 s 又是大 S 的元素，对不对？所以我可以问这个元素有没有掉在这个子集里面，可以吗？这个子集在大 S 里面，好，那这个元素是在大 S 里面的元素，我可以问这个 S 有没有对到这个，有没有对到这个子集里面，可以吗？好，我就收集没有的那一种，没有的我就要。那请问你这个 A 是不是一个 S 的子集 ？A 是 S 的子集吧？那也就是说 ，A 是一个 PS 的元素，对不对？因为什么是 PS 的元素？就是 S 的子集嘛，对不对？所以这个 A 其实是 PS 的元素。好，现在重点来了，我要告诉你，这个 A 啊不会被任何人对到。那么 A 不会，那你懂我吗？那么不会是任何 S 的项的影像，好了。叙述可以吗？的 F 影像，好，就是这个 A 已经在右边喽 ，A 在右边喽。我要说这个 A 啊，不会被任何的 S 对到，可以吗？经过 S 都不会把 A 对到 ，OK？ 我要宣称这件事情。好，如果不是，好。如果它会被对到，如果它真的会被对到，因为我说它不是嘛，所以我反证法，我假设它会，看会发生什么事。如果它会被对到的话，那么你就有两种可能了，对这个 S 零有两种可能。第一种可能 ，S 零会在 FS 零里头，可以吗？第二种可能是 S 零不在 FS 里，可以吗？因为对这个 S 零，它对过去之后，它要么会包含原本的 S 零嘛，要么就不包含原本的 S 零嘛，只有两种可能，没有其他可能，没有第三种可能。这两个东西之间的关系只有这两种，可以吗？如果是第一种，这个元素是不是会掉在自己所送到的集合里面，对不对？可以吗？那这告诉我们什么？这告诉我们说
S 0是不是要不掉在 A 里面，对不对？这是分两步啊，是没有错，是啊，我先分两步写，好不好？因为这个是 A 嘛，这叫 A， 对不对？好，所以 S 0是不是在 A 里面？对不对？在 A 里面是什么意思？在 A 里面就是它满足这个条件，对不对？所以它是不是说 S 0要不属于 f of S 0，对不对？因为在 A 里面的关系，因为 A 就是要满足这个条件嘛。所以如果 S 0在 A 里面，那 S 0就不可以在它所对到的里面，对不对？可是你明明就说它是在这里面啊，你最后说它不是，是不是矛盾了？对吧？是不是得到一个矛盾？对不对？那个符号就是矛盾，两个箭头比在一起就是矛盾的意思。第二种可能 ，S 0如果不在 f of S 0里面，别忘了这个是 A， 对不对？这是 A， 不在 A 里面是什么意思？不在 A 里面就是这个条件不满足，因为 A 就是这个东西嘛 ，A 要满足这个条件。不在 A 里面就这个条件不满足，不满足什么意思？就是 S 0要属于 f of S 0。可是你明明就说它不属于啊，最后你最后发现属于，也矛盾了，对不对？好，所以无论如何，只要有人对到 A， 就会发生一个矛盾，对不对？所以不会有人对到 A 嘛，因为只要有人对到 A 就会发生矛盾啊。好，那你说这个箭头哈，你刚才问我说这个箭头是来自哪里？好，这个箭头是来自 A 的定义，就来自这个画底线的符号。可以吗？好，这是 A 的定义。好，因为在 A 里面的意思就是 S 0要不属于 f of S， 所以就是 S 0要不属于 f of S。它不在 A 里面的意思就是 S 0要属于 f of S， 属于 f of S， 可以吗？好，所以你发现你只要有个映射，我就不管在第二题先写这个 A 出来，这个 A 就是一个子集，一个 S 的子集，在这里面的一个元素，这个子集呢，无论如何都不会被对到，可以吗？清楚吗？好，所以这个东西绝对不会是满射嘛，所以它绝对不可以是对射嘛，所以它们两个的基数绝对不会相同，可以吗？好，那就算不用元素个数的观念，你也可以看出来为什么它不会有对射，它事实上连满射都不会有。OK， 好，我们这样回答了 Q1。Q1 就是都不会成立，永远不会成立，不管它是有限值或无限值都不会成立。好，换句话说，任何一个集合跟它的幂集合，请问你集合的元素个数，集合的基数有没有不大于幂集合的基数？任何一个集合可不可以有一个单色送到幂集合里面？集合有没有一个单色送到幂集合里面？你可以怎么做？你可以把每个元素送到自己加括号，对不对？每个元素可以做出一个子集。比如说1、2、3这个集合，你就把1送到1加括号这个子集，2送到2加括号，3送到3加括号，这是一个单色。所以任何一个集合，它是可以单色的送到自己的幂集合里面。但是刚才已经告诉你不会满色，所以换个角度来看，任何一个集合都可以找到一个比它基数要大的集合，就是它的幂集合。可以吗？有这种感觉，对吧？